在中国人民解放军建军97周年来临之际，中共深圳市委、深圳市人民政府发出八一慰问信，代表全市人民向驻深中国人民解放军、中国人民武装警察部队和深圳舰全体官兵、军队文职人员、民兵预备役人员、全市红军老战士、军队离退休干部、列军属、残疾军人、退役军人致以节日的祝贺和诚挚的慰问。